我放过你，你也放过我，我们从此两不相欠。叔叔，你用叔叔这个名字经历了一番凡人的爱恨。叔叔，前尘往事我既望着你记起，又望着你永不再记起。300年前究竟发生了什么？君上对先夫人的感情不是爱，而是悔；对上神的感情更不是爱，而是长。你觉得他会原谅我？你的心里呢？是他还是我？既然我等你的魂魄是你，你就是他。我这一生只为你做过傻事。让我！是他让我下界，所有该忘的不该忘的，这次我想把一切都忘干净。